走，变消薄了。你知道为什么要走路来场上吗？因为你看后面这个水库啦，太深了，我怕我会掉卡，而且这边掉卡都没人啊，只有牛，很多只牛。哦，在这掉卡我就死定了。所以如果真的要来这边参访的，请做好心理准备。现在风很大，而且只能走路来，因为有水库啦，我怕大家掉卡会很麻烦。看一片没人，只有牛。你看，对，因为风实在太大了，我要回去了，做完事情了。啊，有空来玩啦。